据美国拳击媒体披露， WBO 重量级过渡拳王张志磊会尽全力守住这条弥足珍贵的头衔。由于帕克在去年12月12回合点数完胜维尔德，心气大涨，因此张志磊团队绝不敢掉以轻心，一直表示会认真对待帕克。张志磊的教练肖恩·乔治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维尔德在与帕克比赛时显然心不在焉，在沙特出席各种活动和应酬时满脸笑容，看不到杀气，也就是说维尔德压根没把帕克放在眼里。但我们不会小看帕克，张志磊想保持活跃，他想一直赢下去，我们是来比赛的。据业内获悉，维尔德与帕克的比赛赔率为7-1，维尔德被严重看好，结果维尔德惨败，而张志磊与帕克的比赛赔率为2-1，张志磊同样被看好，但比赛结果究竟如何还有待时间检验。对于二人的较量，国外拳迷在拳击论坛里评论风向普遍倾向于张志磊，而且是看好张志磊在比赛中后段以 KO 方式获胜。不过也有少部分拳迷认为他32岁的克的体能优于张志磊，只要熬过前半场，通过后程发力有望终结张志磊。目前业内还没有披露张志磊与帕克的出场费情况，不过以张志磊过去三场比赛酬金来推断，他此役的出场费应该在$100,000左右，这将是他职业生涯的出场费新高。如果张志磊能顺利拿下帕克，到了2024下半年，他若能与傅里 VS 乌西克胜者交手，出场费将至少$500,000，而一旦他击败了傅里 VS 乌西克胜者，出场费将至少有$几千万。因此他与帕克的比赛对于决定他未来人生走势意义十分重大，考虑到年龄因素，张志磊本场比赛必须拿下，否则以后几乎没有东山再起的机会了。至于张志磊能否击倒帕克，还是会像维尔德一样爆冷输给帕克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